在一次全球性的神秘事件之后，元晶，一种似乎能提供无限能量的新型能源被发现，并引来了其他世界的觊觎。敌人攻击我们，企图夺走我们的元晶。为此，我们聚集在一起。我们是受到征召的英雄，我们誓死守护我们的元晶，以及我们的世界。 新来的，在正式战斗之前，我们先热热身。拿起前面的这把武器，试试手感，开火干掉敌人，击中头部伤害更高，还有机会一枪放倒。很好，跟我来，小心，前面有敌人。 记住，保持站立射击可以让弹道更稳定，射击更精准。现在，试试用开镜射击干掉敌人。不错，快跟上。接下来，使用你的技能探测隐藏的敌人。扫描前方，找到。敌人藏在掩体后，击败他。哼，学得挺快嘛。 轻推摇杆前进，能避免发出脚步声，悄悄靠近敌人。继续前进，切换至持刀可以提升移动速度，走得更快。在开始训练前，你可以试试调整下操控。 接下来，让我见识下你的枪法，射击前面的目标，干得漂亮，完美。 这就叫教的好，学的好。等等，我收到了紧急呼叫。先者，怎么了？什么情况？有敌人入侵，需要支援。地图中有 A、B 两个重要区域，敌人攻占其中任意一个区域，就能部署爆能器，夺走我们的元晶。敌人可能向 A 区、B 区或中路发起进攻。 现在打开商店，购买武器、护甲和技能来武装自己。队友将防守 A 区与 B 区，我们去防守中路。小心，前面有敌人！敌人升起了毒幕，快使用寻敌剑。 按住技能按钮并拖动，可快速释放。侦察该区域，他们在那儿。很好，我们继续前进。中路防御，漂亮！记住，击败敌人可以为你的大招充能。 呼叫，A点有敌情。快用你的无人机侦查一下 A 区的情况。
鼠暴风器。前方可能有敌人埋伏，先使用巡地舰探测侦查该区域。现在对准墙壁，向敌人所在的位置释放子弹。是的，快拆除爆能器吧。